十分访谈，我们今天要谈的是捐血。是，我们来看看新加坡红十字会的数据。这个数据显示了我国的血库呢，估计今年需要大约120,000包的血，而这个是要为了应对血液的需求，也就是说，国人平均每一天需要捐出300多包的血，或者是每一个小时内呢，需要捐出14包血。哇！那么随着我们人口老龄化，本地每年对血液的需求将增加3%到5%，是，那我们要如何达到这个目标呢？而另外一方面呢，目前只有1.8%的居住人口是捐血者，国人不捐血的原因到底是什么？到底有怎么样的方法跟措施来鼓励国人去捐血呢？好，我们来问问今天的嘉宾，欢迎红十字会捐血部的经理陈天伟先生，还有就是定期捐血者徐伟仁先生，两位好，欢迎。好，我们先问问天伟啊，本地的这个血液的需求每一年都在增加当中，而且增加的幅度是3%到5%，原因何在呢？一般人一般的情况就是癌症手术、器官移植、还有一些心脏病的手术。这些手术当中输血量较高，然后随着人口老化，对吗？这些手术呢会因此对需求量会增加，大致增加，也意味着人口老化的原因，心脏病的手术，然后一些器官的移植，这些手术也会带着也会增加。随着年龄的老化，然后越来越有些我们的周围的环境也是越来越的艰难，所以这些人都是需要一些输血的情况。我们取一个概念吧，比方说肝脏移植手术好了，它大概需要多少包血？比如一般的肝脏移植手术，我们需要8到10包的红血球。对，车祸的患者他们只需要10包的红血球。所以这平均是6到9或者到10包为止。对，那比方说老龄化是一个问题啦，对，那我们也鼓励人家多生产嘛，对不对？生孩子，所以生产呢，在动手术的话需要多少包？平均来说是需要5到10包的红血球。哇，对，这也蛮多的哈，所以真的是有这个需求量。是，我知道，其实伟人他现在已经成为了固定的捐血者，而且已经捐了25次。对，第一次捐血是在当兵的时候。对，也知道他其实在小的时候呢，是曾经是受益者。对，所以是怎么样的情况？那个时候我在8岁的时候，得了骨痛溢血妊娠，一种比较少见的骨痛溢血妊娠，所以那时候我的内脏都是在出血，所以我需要9包血来续命。哎呦，所以当时你捡回一命了。对啊，哇，好可怕的一个，因为有好心的捐血者。对，所以那个时候就开始捐血吗？我到了20岁才开始捐血。20岁的目标只是想捐回9包血，然后再抱着那种看着办的心态了。当我结婚了之后，组织自己的家庭，我才体会到做父母亲不容易啊。每一个父母亲都是疼爱自己的孩子。所以我也让我更加体会到当时我的母亲有多么的艰难了。因为那时候我14天在加护病房里，我母亲都在我身边，除了几个小时她都需要回家照顾我在家中得癌症的爷爷。当然现在你有一个美满的这个幸福的婚姻，还有家庭，有一个5岁的女儿。所以我想伟人他当初是因为自己得了病嘛，是，然后呢也接受输血，对，所以才决定同样的方式去回馈，对不对？对，回馈他人。那什么时候成为一个比较定期的捐血者呢？到了我结婚之后，就每10个星期就去捐血，都定期就去捐血一样。就推动力就在于说这个家庭本身的那个爱。对。对对，要给他多一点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家庭，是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亲属。对，我们当然是希望这种事情不会发生了，可是如果可以发生的话，也希望特别是不要发生在小孩子，宁愿发生在自己大人。对，心痛。对，是所谓的定期捐血到底中间要时隔多长时间？通常是12个星期，可是如果你的铁质量够的话，
十个星期就可以去捐了。嗯，像伟人呢有个推动力就是家庭嘛， 对不对？那因为怎么办呢？我们每一年的需求量是3%到5%的增加率哦，那我们要如何达到这个标准？首先我们相信的话，我们相信的是，如果我们可以提供病例给我们的捐血者。比如说因为毕竟除了在卫生科学局的捐血中心此外，我们有3家不同卫星的捐血中心，比如说在玉朗东、多美格以及乌兰。除此之外，红十字协会也在不同的公共场合，比如说军营、办公室、学校、联络所等等举办捐血活动。我们相信以这些的捐血的活动，我们可以让更多的捐血者有机会前来捐血。是，那我刚刚看到那个地图跟画面上哦，就好像东部那一块好像少了一个捐血中心。对，所以未来的不久的将来，科学卫生局他们也有一些计划在东部开设一家卫星的捐血中心。对，所以好方便有了。那捐血的整个过程的时间一般是花多长的时间？一般的过程是40到45分钟啊。对，都会做些怎么样的程序呢？第一就是捐血者来的时候，他们第一个条件就是要填上一些表格。好，表格会问那些捐血者的一些问题，比如说他们的身体状况，他们的一些他们的背景，如果到有没有到别的国家。比如说缅甸啊、印度啊、巴黎啊、巴丹党，因为他们这些国家是个疟疾的国家，所以在四个月内他们是无法捐血的。过了过后就他们会去我们也有医生会检查他们的身体的状况，比如说他们的血压、他们的体温、他们的体重等等。是整个的这个问卷的答复哦，都是保密的，不过呢，都是很严谨的。对，很严谨。刚刚说到要鼓励年轻人去捐血，我知道有一个手机的程序，应用程序，对吧？来，我们请您讲一下。我们最近已经推广了这个手机的应用程序，叫做 Red Cross Connection App。其中的一个软件，我们就有叫做一个像我们所看到的，就叫做有一个效应追踪剂 Impact Tracker。这个 Impact Tracker 可以让我们知道每个月需要多少个捐血者，捐血的进度，以及当下最需要的捐血的血型。就是当下需要的，比方说这个画面上是 B 型，我们就要需要捐这个 B 血。对，所以如果有需要的话这个软件会呼吁我们的捐血者得到的呼吁过后，他们可以前来我们的捐血中心捐血。是年轻的人也是可以通过这个平台来分享一下，通过脸书的平台，然后分享一下他们捐血的经历以及主要的讯息。是这个讯息还蛮多的。没错，我们知道其实伟人他已经成为了定期捐血者，可是要以身作则，你怎么样去影响或者是去提倡你的周围的朋友，怎么去鼓励别人呢也去捐血呢？我通常是我的同事会来问我，为什么你午餐时间突然间会消失掉？我就会刚刚讲说，我是近期的捐血者，然后我也会跟他们讲说，我为什么去捐血？他们也知道我怕针啊，对，你这样是怕针的？对，我是怕针的。所以可是因为那个捐血的意义很大，背后意义很大，所以我就是跟他们讲说，虽然我怕那个针，可是我还是去，因为我自己本身有体验到这种情形，也很感谢，因为那时候有人捐血，不然我今天就不会在这里，救了你一命。对，所以现在是一个反馈的时候。对，有些人怕捐血就是因为怕感染疾病啊，天伟会吗？被传染到捐血的过程大致上是安全的，因为所有的捐血的过程是由专业的训练的护士来执行，所有的针管也是通过一番的消毒，然后从中也不会循环的使用。是，看你说那个问卷呢，就是捐血者就会填嘛，那在这个中心当中呢，会不会再进一步的去验，比方说不同的这个疾病的情况，才来让他们捐血呢？我就是在第三个站的时候，我们会有一些医生会仔细的去跟捐血者了解他们的身体的状况，比如说他们在一个星期内有没有发烧啊，
三个星期有没有发烧啊，一个星期他有没有泻肚子啊，喉咙痛啊，感冒啊之类的等等。如果他们在这期间有这种症状的话，大致上他们是不能前来捐血的。是明白。如果你对捐血这个话题有感兴趣或者有什么看法的话，欢迎到狮城总队的面部跟我们留言吧。是，广告回来是下一段的新闻，我们回头见，不要走开。